茄子、金针、冬菇、蒸田鸡、浪花天香鱼、山珍海味、双龙兔猪、金翅膀、包罗万象、五福临门，看不厌来食不腻呀、啊！真美可口，人生精彩，我们的青春宝贵，不折磨的责任超低的才叫认真。名正光天名分扎心的过的天分，闻着美丽的女生出热我爱，由我来保证。来来来，来个铁板猪肝，涂上豆腐炸醉田鸡，水晶虾毒鸳鸯火腿片，鸡中宝蛋白鱼肉羹，宫保牛丁吉祥干杯，菜飞胜德上任下第一人。咱们单纯粤菜来个介绍，粉丝牛肉风铃茄子金针冬菇蒸田鸡，浪花天香鱼，三只海龟双龙兔猪，金翅膀包罗万象，五福临门看不厌来食不腻呀、啊！真美可口，人生精彩，我们的青春宝贵，不折磨的责任超低的才叫认真。名正光天名分扎心的过的天分，闻着美丽的女生出热我爱，出热才好。来来来，来个铁板猪肝，涂上豆腐炸醉田鸡，水晶虾毒鸳鸯火腿片，鸡中宝蛋白鱼肉羹，宫保牛丁吉祥干杯，菜飞胜德上任下第一人。是你啊，是你啊，哎，你这个臭丫头骗得我好惨啊，这个什么路啊，转啊转啊转，转得我撞墙 啊。我哪有骗你啊，我看一定是你弄错了。我弄错？我记性最好了，我弄错？是你说的，一出门口往右拐，见到路口呢往左拐，再左拐，再左拐就到了。没错啊，没错，我会撞到头。你真的是往右拐的呀？就是往右拐吗？我明白了，我说的右呢是我的右，不是你的右啊，是你的左啊。你不早说啊，我怎么知道你会搞反啊？再说我好心帮你，你还冤枉我，真是的。哎呀，算我听错了，这是倒霉啊。喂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，哎，你不是请我吃饭吗？我当然在这儿了。现在啊？嗯，可以啊，可是我要先找到丁油师傅啊。哦，师傅。提督大人大驾光临，令小店蓬荜生辉，小人不胜荣幸。没人理吧。大人来得这么突然，可是有什么要紧的事吩咐？啊，这个嘛，要紧的事情，也不要紧，没什么要紧的，没什么要紧的。大人，是不是这里不方便讲？让我们进一步说话。不不不，不必了，在你这里吃很方便嘛。丁佑师傅，你这生意还不错吧？啊，有劳大人惦记。大人的意思是，我这次来啊，只是想尝尝你的手艺，也没有什么别的意思。好久没尝到你可口的饭菜了吧？奇怪，李提督什么时候变得馋嘴了呢？大人，什么时候想吃南仙酒家的菜，吩咐一下就是了。我自然会派遣人到府上去伺候，您何必亲自来？哎，丁佑师傅，不敢。大人有什么吩咐？我说，你就别客气了，我只想尝尝。自己做的啊，你就随随便便马马虎虎给我做一顿不行吗？生鲜鲷鱼，哎，我最喜欢吃的，好吧，我就等着了。好。你认识丁佑师傅啊？认识。你跟他熟哦？熟。哎，让一下大叔，我在找人啊。对
呀，这人找你呢。哎，这是你爹啊。师傅，您签个字吧。谢谢师傅。您就是丁游师傅啊？是啊。爹啊，这人是个大骗子，他说他是什么小当家，他去认识你，我看他是骗人。你为什么要骗人呢？我不是骗子啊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丁游师傅，你要相信我。其实呢，我是来学艺的，这是我的信啊，这是李提督要我给你的。这信是李提督写的？是的，是的。跟我来。你看看他是谁啊？李提督，你怎么来这里了？你不是回京城了吗？我怎么不能到这里来啊？我愿到哪里去就到哪里去嘛。不对啊，你看起来好像……坐下。老实说，你到底是谁？我是李提督啊。 你不要太放肆。放屁，我早就怀疑你了。谁派你来的？来人呐，慢着。南仙酒家的东西还是很好吃的哟。妈，不要追了。嘟嘟啊，把波饭造成的损失一一记下来。好，下次见到他一并和他算账。收拾起来。他是谁啊？他叫波饭，会易容，到处骗吃骗喝。这一次没抓到他，下一次还不知道变成什么样子呢。那也蛮神奇的。哎呀，你说什么呢？你跟我来。扫干净啊。哦。好。我姑且相信你是李提督推荐来的，不过要留在我们这儿学艺也没那么容易，即使有他的信也不行。那我要怎样才能留下呀？要留下就得通过南仙酒家的考试。好啊，考就考啊。出题啊。正好我们要开饭了，你就随便炒一碟青江菜吧。青江菜这么简单啊？简单？你先别夸口，做了再说。大勇啊，哎，准备开饭了。好嘞，开饭了。简单了吧？不管怎么说，我也是菊下楼的小当家呀。拿一盘青江菜来考我，你太小看人了吧。青江菜，大家吃啊。吃饭吧。吃饭，吃饭。坐。大家尝尝我的菜，很好吃的，来啊。哎，这位大哥，来尝尝吧，很好吃的啊。
你来尝尝。嗯，很有营养的，来尝。吃青菜很健康的。哎呀，凡子，来你自己吃去吧。喂，你们怎么都不尝啊？你们不尝我怎么过关啊？不要笑啊，我是认真的。哎，你尝尝我的菜啊。拿走吧，你看大家的反应还不明白啊？把它拿开，闻一闻嘛。喂，这样不公平的，尝都不尝一口就说不行，你不是故意的吧？你长鼻子干什么用的？就这样还想做厨师？闻一下嘛。怎么会这样啊？怎么会有这么大的泥腥味儿啊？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吃饱了，干活吧。是是，动作快一点。哎，收拾收拾。我给你三天时间，通不过测试就得走。多谢。我怎么了？你见我怎么不打招呼？你我不认识你啊。哦，你连我蜜糖姐都不知道啊。蜜糖姐啊，嗨、哎、我跟你说，你问问这南仙酒家上上下下左左右右，谁不知道我蜜糖姐的大名啊？你说你不知道一定是故意的。我要教育教育你，看什么看呢？干活去，干活去。你过来。喂喂喂，我进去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别过来啊！我新来的，我真的是新来的。我知道你是新来的，你叫阿昂是不是啊？你是南仙酒家学厨的，你一定行的，我看好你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吧，我在这里呀、啊、很吃得开的，我说一句话你就会留下来的。你长得不错哟。你到底有没有事啊？没有事我先走了。哎哎哎，急什么嘛。哎，别着急，我当然有事啦。哎，我有好东西给你吃，来来来来，抓一下，看到没有，是西施酥饼。其实你知不知道，她呀是一个好漂亮好漂亮好漂亮的大美女，就像我一样哦。你说其实怎么这么丑啊？你说什么？我说这个盘子。哎，来来来试一下。不用了，试一下，我试过了，试我知道了。试一下，试一下，好吃。好不好吃？好不好吃啊？哎，当然好吃啦！我蜜糖是南仙酒家数一数二的甜点师傅，西施酥饼可是我的拿手点心哦。啊，你看一下他的眼睛，看一下，是畸形的，你明不明白哟？明白。那你吃了我的西施酥饼，以后你就是我的人喽。什么？我是说呀，以后你就是南仙酒家的人了。哎，来，哎，快吃，吃吧。好了，吃啊吃，不要了，快一点。真乖呀，你真乖呀，喜欢吃呢，我以后再做给你吃，好不好？哎，我得走了啊，走了。小心点啊！以后再让我抓到你，小心我打死你，打死你！我是做戏给他们看的。走了，走了。亲爱的光。
从远方穿透了这世上的黑暗，无所阻挡这力量，像太阳的光芒充满天空，自由飞翔，让所有的希望都拥有无穷的力量，爱的翅膀越过永恒的天堂，轻轻地转场，把所有孤单变得坚强，穿过千个太阳，寻找你的目光，每个流星都是我许下的愿望，越过万个海洋，插上光的翅膀，闭上眼睛感觉到幸福在不远地方，是你爱的力量创造永恒天堂，炽热的光再驱赶，让黑暗带着闪再飘散，寂寞的过往在眺望，从身旁到远方，填满变成爱的海洋，让所有的希望都拥有无穷的力量，爱的我要做南仙酒家好厨师，好厨师。师兄的刀呢？这把刀好漂亮啊，放在这多可惜啊！你干什么？你放下，还我！哎，干什么？还我！这是大师兄阿飞哥的刀，向阿飞哥道歉啊！道歉？我摸一下刀而已，要我道歉？有没有搞错？在南仙，只有我爹可以动这把刀，你算什么东西？给我滚啊！谁啊？谁啊？谁？大师兄的刀都敢碰？谁动大师兄的刀？你给我听着，你还有一天时间，如果你连青江菜都做不出来的话，就给我滚。嗨，你听见没有？还不赶快滚，快走。你欠揍你走。青江菜，青江菜。喂，小伙子，你叫我啊？来帮帮我，把它捞起来啊。那那儿啊，那儿，怎么这么不小心啊？谢谢啊，看起来你不像本地的呀。我不是本地人，我是蜀山的。哦，冷吧冷吧，来，喝口酒啊，这是本地产的黄酒啊，喝吧。要了解当地的人呐，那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得先了解他们的吃喝嘛啊。这好臭啊！这可是好酒啊。不过这儿的土地啊是红土地，土壤是酸性的，种茶树好啊。那要是种蔬菜呀，那就是一股泥腥味儿啊。红土地，不过我们这儿的水好啊，你看它酿出来的酒啊就是不一样。哎，再来一口。不要了不要了，我不喝了啊，我不喝了，谢谢啊。红土地种的菜不管再怎么洗或煮沸，都无法完全消除那股泥腥味儿。如果是这样，那么当地的厨师是怎样去除这些泥腥味的呢？他们一定有自己的办法，一定是有诀窍的。丁游师傅，请允许我再做一次青江菜。啊，他还要做呀？别吵了，我真的准备好了。我很忙，没有时间一次次尝你那难吃的菜。哼。
这是第三天了啊。我知道，您让我再试试，我不会让您失望的。我上一次是败在了不知情上。我们蜀山的泥土与这里的泥土土质完全不同，如果我还是用蜀山的做法炒青江菜，当然是不行的。这么说，你发现了土的不同？是。嗨，不还是这套？山里出来的野猴子，那能有什么本事？什么嘛，都和上次一样啊！啊，我看你还是滚回去吧。目前来看是和昨天一样，但是不同之处，从现在开始。这个就是王牌，魔法之水。魔法之水，拜托了，请你帮我消除青江菜上的泥腥味吧。炼油师傅，尝尝看。小子，今天你的鼻子是死的还是活的呀？活着呢。爹，阿昂做的青江菜究竟怎么样啊？大家都尝一尝。师傅，这次怎么样啊？盘子就是答案。好嘞，我成功了！我可今天是增加了。我原来以为蜀山菜，我成功了。我原来以为蜀山菜就只是麻辣而已，没想到青江菜也能做出如此美味。真好吃，原来的泥腥味一点都没有了。青江菜居然可以做出这种味道。说吧，小子，你刚才放进锅里的东西是什么？那个就是。酒，我试了一次又一次，就是没有找到去除泥腥味的方法，因此我改从另一个角度去想，是不是能利用本地的其他特产来破解呢？土壤是酸性的，种茶树好，这要是种蔬菜呀，那就是一股泥腥味。于是我想到了用酒来去除菜里的泥腥味。这个酒烫的时候用了一次，炒的时候又用了一次，按照你这种方法炒出来的青江菜味道应该变了才对啊。按理应该是的，不过这个酒呢是用本地的溪水和粮食酿造的，所以呢味道清淡。我们蜀山呢经常是用黄酒来去除腥味，比如做鱼之类的荤菜，如果是用其他的黄酒来烧素菜的话，当然会改变味道了，可是呢用这种黄酒反而会把青江菜所有的清香味激发出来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够了，不要滔滔不绝讲个没完，没什么可得意的，只不过是个青江菜而已。就这样吧。开工了，开工了，干活去，干活去了啊。喂，四郎，你去哪里啊？出门啊？啊，我要离开这里了。离开这里干嘛？你不知道吗？我们南贤酒家有个规矩，定员制，每新进一名学徒必须从末尾淘汰一名学徒。我被淘汰了。这么说我就是说你被师父录用了，而我天黑之前就要离开了。
四郎。四郎。师父。什么事？我想替四郎求情，可不可以不让他走啊？这跟你没关系。怎么会没有关系呢？他是因为我才离开南仙酒家的。师父，我求你留下他吧。又不是我让他走的。不是你，那是谁啊？规矩，是规矩让他走的。师父，什么规矩啊？如果我留下的代价是让四郎走的话，那我宁可不来做学徒。规矩，规矩，什么规矩啊？仅仅因为规矩就让一个热爱做厨师的徒弟放弃理想，这算什么规矩啊？再说从南仙酒家出去的徒弟，哪个酒楼敢收下他呀？喂，小子，你怎么和师父说话呢？会炒个清江菜就了不起了。既然你这么仗义，那就让四郎留下来，你走。这走就走。不让你走就让他走好了。我不会留下来的。喂，四郎，我不接受这种同情。哈哈，什么时候南仙酒家的人都变成英雄好汉了，都不想待了是不是？好，你们都走。啊啊，这师傅，师傅都走啊。是师傅。爹。爹。你去哪儿啊？不知道。你呢？我也不知道。啊，我觉得你真傻。我是为了你啊，你还说我傻。啊，我觉得你这个人还算马马虎虎。嗯。哎，我请你去集市吃中饭怎么样？这么好。来，走。中级厨师，慢走啊，客官，慢走啊，下次再来啊。好生气啊！哎，你们怎么又来了？不是接受你们挑战了吗？不要影响我的生意。跟你们这样厨师比赛，简直是浪费我的时间。你们不也是白领中级厨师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不服啊！哎呦，快停！哎呦，哎呦，快停！干什么？哎呀！哇，哎呦，快！喂，你没事吧？喂，大哥，你怎么样？没事吧？哎呀，哇，这么嚣张啊！光天化日之下，对啊，当街行凶啊！哎呀，他们是怕比不过我。你没事吧？比不过也不能这么干啊！真是太过分了。对啊，喂，四郎，我们带他去看大夫吧。好，我们带你去看大夫啊。走，谢谢啊。我们到底怎么得罪他们了呀？这你还不明白啊？他们是黑暗厨师，来扫平我们镇的。听说还要对付南仙酒家呢，太可怕了！这是日下，厨艺界什么时候变成这个样子？刚出锅的啊，刚出锅的。对付南仙酒家，师傅会不会有事啊？刚出锅的，那怎么办？谢了。饺子兄弟啊，他们已经打伤了很多厨师，我们担心师傅有事才赶回来的。爹，我们还是进去再说吧。是的，是的，
师父，我们就先告辞了。师父多保重。等等，谁让你们来救我的啊？你们知不知道做厨师的这双手最重要，像刚才那样多危险呢，万一伤到手怎么办呢？还说对厨艺热爱。进来。啊，多谢师父。听着，现在黑暗界已经盯上我们了，从现在开始谁也不准离开南仙酒楼，以免遭到他们的毒手，听到没有？是。这一切看来都是为了饺子大赛的缘故。饺子大赛？对，饺子大赛是广东的传统赛事，对所有广东的厨师来说，这是关系到荣誉的竞赛，对广州的市民来说，这是每年春节中最期待的一场盛宴。我们南仙酒家是去年的冠军，为此还获得了1000两银子的奖励呢。哇，1000两银子啊，这么多。是1000两。那这比赛是怎么比的呢？所有店号都在玲珑寺摆下摊位，把做好的饺子放在盘中任人品尝，到天黑时哪家店的空盘子最多谁就赢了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就是说谁是食客的话，谁就是评委。你们老板在不在啊？来，小三，我们谁是店主啊？啊，小三，哎，饺子兄弟，喂，就是他们打伤师傅的。就是你们呀、啊、对，我打不死你。我是店主。哼，别做生意了，趁早关门吧。我们是来通知你们的，我们会参加饺子大赛，有本事的就来玲珑寺比划比划。什么东西？把大门关上，今天酒楼停业，今年的饺子大赛我们不参加了。要是阿飞哥在就好了。饺子大赛有什么了不起？是男人就去吗？嗨，这轮不到你说话，新来的。你们就等着受人欺负吗？你也看到了，人家找上门来了，都不出声啊！我跟你说，凭我们南仙酒家的实力，如果参赛，一定能够战胜饺子兄弟的。哎，师傅说了才算。爹，爹，我觉得阿安说的对，他们这么嚣张，我们不可以退让，否则别人会以为我们怕了他们。嘟嘟，不要跟着他们起哄。我不是起哄，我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他们怕输给我们，就来暗算我们，还羞辱我们南仙酒家。虽然您受伤了，可是我们南仙酒家也不是没有人，至少我们也要参加比赛啊！不战而退，不是我们的风格。谁去啊？你去吗？我去就我去。哼，虽然我不会包饺子，但是我是南仙酒家丁游的女儿，有我这块招牌，客人一样会多。去，就要保证能赢。你们行吗？让我去。喂，你已经被师傅赶出门了啊，还想再给我们丢脸啊？真是不自量力。师傅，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有信心会赢的。之前一时冲动得罪了师傅，求师傅原谅。师傅，如果我们这次能赢的话，就请师傅收回成命，还收我们为徒。啊，我支持你。我也支持你。是，对，我们都支持。好，我就让你们去，不过听好，赢了就让你们留下，如果输了连你一起都给我滚出去。多谢师父。多谢师父。想感靠不到啊，往后就不用坚强，扬过了帆卷起了浪，回头遗忘那些遗憾，辗转过了几个弯，
到背叛不等天亮，故事没计较长短，至少不再没有答案，陪我们勇敢收场。风吹不干泪两行，火烧不完这种信仰，星光可以不去灿烂，欣赏这样一个圆满。唱这歌吧，想敢靠不到岸，往后就不用坚强，浪过了帆，卷起了浪，回头遗忘那些遗憾，辗转过了几个弯，爱越简单就越为难，直到背叛不等天亮，故事没计较长短，至少不再没有答